今天啊，再接着讲啊，宗近禄啊，祖师的文具。今天从祖师云呢，最初不觉，忽起动心，沉夜市之游。为觉明之旧，这四句话开始说。这宗近二字啊，就是教授行者学人，念念就在根本打本的绝招，见明一切万法。打本就是宗，见明就是近。所以念念都不会离开你在根本本来面目大觉心体的念念的回光，念念的思维。所以觉心必觉，大觉心体也片觉，片觉之体啊，你自然感觉到他就不必再更立觉，就再立一个觉。就好像大海，你要是望到那一片大海之时，那个银箔的气势，事实上大海之中啊，永远都在激荡的种种汹涌的暗流。但在这永远不能停歇的暗流当下，你远看如是大海，你还会觉得大海是一片宁静。然后忽然有一个因缘缘起，突然就在大海的周边呢，它涌出了一股缘起的浪花，击打在种种沉直的大石之上，你似乎就会把整个大海整体大海的种种注意力跟感觉就放在最后的这个浪花溅起来的生动的种种影响里，你就在这个浪花生动的影响当下，事实上你还是感觉到大海之中的根本，好像远眺大海时那个海平面的种种临近。但在这个近中，你又是追逐到周边的种种浪中及时的感觉，你在用这种感觉在解读大海。觉体也是如此，大觉心体它本来就片觉嘛，因为片觉你就不会感觉有觉啊，因为何必再说立一个觉呢？因为一切法就是觉，所以叫片觉。一切法就是觉时，你不必更说于觉，所以自然就在你的心体根本性上，那个最初的心中的片觉不必立觉的那个不觉当下，那本来就是众生大觉心体的根本面目。但这个不觉不是说他不会觉，而是说你不能立觉，你不必在上面更立种种觉，因为他穷尽一切感受都是觉体故，穷尽一切现前都是觉海所呈现故。所以你明白那些觉性，不管觉生、觉动、觉寂、觉灭都是觉，所以在觉性上面你就不能够更说种种觉。刚刚用了一些名相，或许你们会听得更迷糊。觉生、觉动、觉寂、觉灭不过是随缘立名而已，但是它根本就一体是觉嘛。一体是觉之时，你就在这个上面自然而然，你不会妄想更立于觉。所以这个是啊，在觉体上若是观察维系的人呢，你才能够观察到觉体的本来的不动，本来的不觉。
但在这个不觉上面，它必定会随缘起觉故。所以就在这个随缘起出种种觉时，就如同我刚刚讲到的那个浪花，你会把整个觉体的感受就拉到了最末梢现前的缘起的种种尘相中的激荡上来。你会抓到这个激荡之中，你会以为是觉，你拿着这种感受来解读整个整体的大觉。那这个后面的所有的一切的感受，但它之所以能呈现，会被你在后面抓着这个感觉来解读大觉，是因为大觉必定觉故。但是在这个必定觉上，必定片觉上，你根本不立觉的不觉故。所以在这个种种印象上面，在这个种种坐持上面，你就感受到好像它整体的作用就移到了最后面的所有一切境界的呈现。所以过去的不觉本来是心中根本觉体的一位，可是在这个一位上面，它必定会起成种种随遇缘故。所以在这个不觉上面，你似乎就好像你再也找不到觉的感觉，你就会抓在末梢的作用。你刻意要在末梢的作用，真的想要回头找一个觉，你也找他不得。为什么？因为觉体片觉，片觉之觉，它不能立觉，所以它是根本的不觉。所以行者就要在最末梢的感受当下，你念念之间要发真正的决定心，要发大智慧的担当心，就在这个绝末的最后的这些事例里面，你要体会，其实就是根本觉体当前，根本不立觉的种种清明而已，它必定会随缘显现的种种现象而已。所以就在这个最初不觉，呼起动心，会能够呼起动心。在这句话上面，我知道有很多人可能不太好理解，为什么最初不觉会呼起动心。所以刚刚讲到觉体之时，你若是真的明白觉性时，你根本就在这个觉体上面，你不会妄说种种觉。但是在这个不会妄说种种觉中，它一定能随缘嘛。所以正在随缘处，你似乎就好像有一股力量，一股重力的现前。所以这个重力二字合在一起，就是动，就是生动的动这个字。所以整个心体的作用，你就在这个动字上面，你抓着它以为是感觉时，那这个感觉就变成了最初流浪的暧昧，那个叫不觉。所以那个不觉是你不完全都抓在末梢，你不知道是觉体故，已经暧昧于觉体故，那叫不觉。那有的人就说，那如何能够在最后的感受之中不暧昧于觉体呢？你想要在最后的感觉当下，你又再回头找一个觉，那还是暧昧啊。因为现前所现的重力，那个动其实就是根本清明不必立觉的清明而已，它根本就是你本来自性的不觉。可你却在本来自信的不觉随缘现的种种动向时，你堕在动中，就把过去本来自信的不觉判成了暧昧的不觉。所以古德才会在这里讲到：无明实性即佛性，幻化空身即法身。那个动中的那个末梢的感受，不过就是随缘幻化的空身而已。那事实上就是你那个根本不必立觉的根本觉体的大照而已，但你却在这个上面忽以为是动。为什么会是动？因为它整个景象，你似乎感觉到它力量全部投注于此，重心的那种感受，就好像我刚刚讲的，你看后面的浪花时，你会把整个对大海的印象投注于那个浪花的种种境界中了。
所以就在这个上面，从此你就会在这个上面随着感受起程妄作，随着这个种种重力的种种动向之中，你随着它从动然后而动，你从它重力的所有一切投注，你感觉到念念就在上面不断的流转。所以那个叫做成业识之有，因为那种最末梢的种种感觉的现前处，就是缘起的坐相的现前。但缘起的坐相，就如同刚刚讲的那个动字的重力，那不过就是大觉体中不会力觉，只是随缘现象而已。但是觉心之中，它就一定能够随缘起成种种觉照，所以你在现象之时，你似乎就有觉照的种种信用，所以你在觉照的信用相当下，你又真正在心底之中以为是觉。所以这个是在觉体上面最维系处，这是要打本的人呢、真的在念念之间观这个心体的人呢、是最难批驳、最难参究的地方。所以将来你会在一切末梢的感受之上，你念念大明，明明之了了见，可是在明明之了了见时，你是感觉到觉体的根本的吉照而已。那吉照面对现前的大明，你不知道那个种种缘起的种种作用境界吗？你清楚，但是缘起的境界现前处其实就是什么？就是整体的大觉的吉照，不是吗？镜子在现出种种近色时，近色是随缘的种种境界，但是随缘的种种生动的境界，它会生一个动向的境界，生动的境界，那其实都是为你彰显那个根本净体之中从来不二、从来不变的清明吉照而已。它明明就在这个吉照之中，因为它是吉照故，所以它能够认起一切感受的觉相嘛。但觉相也原本就是吉照而已。其实就在这个觉相的最末梢处，你就以为是动，其实这个动不过就是觉心所现的觉相而已。其实就在这个动上，你随主那个动作后面的作用就起了造作，就完全随着那个相中所感觉的有作相，那你再随着这个作的相，你流转在作，流转于作，就一直不断的相续流转，那叫成业识之有。从那边开始，就种种造作的实心现前。类似我刚刚讲，你在最后末梢的感受，你都能够体会到，根本都是一体心体的吉照时，你当然也能够体会现前所现的一切差别境界，那不过都是业识，那个业识就是随缘起成的种种好似缘起作用的业识的开头而已嘛，那个开端而已。那你是不是明白觉体时，你在这个业识上明白那个之由、那个由来、那个现前处，你也叫不惑，你也叫不迷。但是众生却在这个不惑不迷，本来就是大觉根本吉照，必定能够照起随缘的业识的开端那个由来，你却随着它从此从由而流转在种种造作，那就是纯业识之由。然后从此以后抓着它，以为是觉明，从这个觉明当下，所以念念之间就失去本来的妙明，叫为觉明之咎。你抓着它为觉明而失去本来的妙明，那事实上也就是大觉体中它根本不现觉故，在随缘一定能够现出觉相时，那个觉明现前时，仿佛就好像遮蔽了整个觉体，它一定会成就遮蔽整个觉体的种种的作用，就类似近色显实，那色相之前自然就感觉到它整个就是遮蔽整个净体的作用，
事实上，这完全遮蔽镜体的作用是，就是镜体根本的清明的现象而已。觉体在随感觉时，感觉它会遮蔽觉体的种种清明，那也就是觉体的根本的现象功德而已。所以过去就在这个觉在现感觉时，整个觉体就托感觉现前处。懂得的人，那这个当下就是达本归家见明之处，要叫宗敬。不懂的人就在这里随他所觉明当下随明逐明，就成了种种的觉心上面的种种过失，从此以后找不到觉体的过失。所以仔细思维宗敬路啊，在开端祖师才讲了这八句话，就已经把你觉心觉海的根本性德全部为一些行者最初这几个文字已经为你讲完。你能体会到那个最初不觉根本心性之中的清明吗？你要是不能体会，你只是抓的一般的文字一般的众生的解释最初不觉忽起动心，那你都不知道如何回到最初能觉呢？那你又如何找到为什么最初不觉呢？那既然最初不觉你都不能够无力能够回天，那你又如何证得你都能够体会是大觉呢？所以叫既然叫宗敬啊，所以这里面的文句，这里面祖师的悲心啊，跟祖师过去参学的那种智慧绝对不同，一般凡情那种为卑劣的之见的。所以讲到最初不觉，也是在觉体上面一个行者必须打本的印证呢。不跟现觉的根本的觉体，他必定能现觉，因为他会现取觉相。这句话可能讲出来你们都会觉得很矛盾，不能立觉的他必定能现觉。就好像镜子见照色，镜子照色就是镜嘛。我曾经跟大家讲了多少次这种譬喻，镜子跟镜色就在那一点上，镜子照色就是镜。所以镜子照色就是镜，镜根本不必再立镜嘛。可是不必立镜的根本的作用上，它会随缘现色啊。其实现色之时，其实就是告诉你镜体所在啊。所以现色也就是镜色显处，也就是镜体的根本啊。但是在这个根本上面，你都知道它根本都不必更立于镜，也不必更立于色啊。这个根本不必立色，不必立镜处，你却能够什么？你却能够明明知了了见一切缘起种种幻化见色的担当。你为什么能够成就如是担当？是因为你明白镜体就是如此。所以在一切镜色的变化时，你一样就既然明白故一样不住色啊。为什么不住色？因为你知道它是镜子啊。但是你不明白时，镜色起处都是流转嘛。所以现在大家在这个逻辑上面心早就暧昧，所以听如是文字时，你老是就会觉得非常矛盾，斗不起来。所以为什么古德讲的开始有很多的文句的架构，在一般凡夫根本心中没有办法合乎，没有办法担当，没有办法体会，那是因为真正不是观心之人嘛，真正在心体上观的人，你明白那个最初不觉，所以你自然就会在现在的所有一切觉明之中，你就会念念之间，你不再随任何觉明上面立明之中流转，从明逐明流转。你不必离开一切现前的觉明，但你却在现前的觉明之时，你已经体会出它根本不觉的清明。那个时候，在一切感受的觉明时，就能够断掉无始劫来的妄想流转，以为是明的种种暧昧。所以
楞严经才会有这样从明啊，再立明啊，从此以后起成无明。但是无明本，那从觉明开始抓的种种明觉，然后就从此以后就是失去大觉的根本当下。但觉它本来就能现一切感觉，所以它就自然在感觉之中就似乎有坐相坐态。但那个坐相坐态，那其实不就是只是觉体清明的现象而已。可是却在这个现象的坐相坐态之中，你却抓的坐中的感受，从此以后起成动心。坐本来也就是一种感受的相状之中的好像重力的整个投入。什么叫重力的整个投入？就是决心，既然他不觉，因为骗觉故不觉，这句话一定要记在心里，是因为他骗觉所以不立觉。既然骗觉的不立觉，所以这个不觉时他一定能随缘。那随缘你要知道，他不是在觉中说觉，他不是刻意要在明中说明，他是因为毕竟明故而明的嘛。所以你不要到他毕竟明故而明，现出明时，你就在这明相之中妄住于明，那就是无明之本了，那就是流转的业识。所以你在这个名上面要是忘记了根本本来的性中的本不必立名的大名时，你就在这个上面就会起成幻觉的动力，那就是业识之有。将来你要是体会这个觉体时，一切业识清清楚楚嘛，那你清楚一切差别业识，再黑有黑的业识，再白有白的业识，好有好的业中的事，因为好有好的氛围气氛，它的成就，所以它中这个成就氛围气氛就是业，它的业，那业中的事感受，任何法中都有它的差别业事。但是你明白是觉时，你当然同体都会知道，就在当下，你是在同体明白一切业事，你可以担当一切差别。但是但正在担当这一切业事的差别时，你是为识而已，你才是真正入到世心三昧的为识。为识者一也，因为它就是一个大觉心体的根本的作用。可是你忘记这个为呢，那一种种业识不就起成了种种从这个由来之中起成开端，从此流浪。这个心性中的维系啊，这个真的是要什么？真的是要一切行者学人呢、啊，真的发出真诚心投入以后啊，投入以后不经一番寒彻骨啊，你在这上面是体会不了任何东西的。其实你随随便便念几句佛号，持几段咒，你就想要说成就佛道的。念佛的目的也是让你真正赤诚恳切，从佛名之中念念长养。既然能够念念长养，你就应该念念心中就能够入如是觉心观察的维系呀、啊。那如果念佛以后，你却不能够起成觉心观察的维系，那你那个念佛因地一定不真嘛。譬如你心中念念思维大山，思维大山时，你心中就能够体会出种种高远壮阔的种种思维的维系呀、啊。只要你思维大山，你心中没有半点壮阔高远的种种作用，那你就是因地心中一定不真嘛。本来念佛是方便法门，是一个行者下手之时，他懂得用这个觉照，懂得如何在觉照之中起成反熏，借觉照的大觉的根本做种种方便反熏的作用，然后直下能够在心中找到建立如是智慧，这本来是捷径，捷之又捷的捷径。但却在这个上面，你又抓着这个业识之由，抓着这个觉明之旧道，是抓着这句佛号，以为就在这句佛号上面，你妄想能够在委屈心态之中必有所得，那都是流转的开始，那都是你自己智慧跟心灵之中暧昧的根源。你自己自断，自己把自己心中的黎明按这个自断的业力。
所以你真能够如是啊，你才能够体会到一点什么叫觉明之忧。假如要是用是一般时间过去，我们的说法是觉明的过失，那你就不敢觉明了，你一切都不觉了，不觉岂能叫大觉呢？觉明本来无咎，但你随着觉明力觉故，就种了种种过咎。觉明就算现前处好像有具体遮蔽大觉的作用，我刚刚不是也讲，那根本就是信用嘛，无明实性即佛性。镜子在照色之时，假如不能具体呈现色，那不是镜子啊。镜子照色之时，为什么它具体就是镜色？因为镜色跟镜体本来就是一呀，从来不是二啊。既然不是二，具体是色又有何妨呢？这些道理啊，是将来我们学院啊，每一个行者要在这个上面开始回光体会的道理。假如这些道理我们都不在这上面体会了，永远都是抓在世间凡情的之间，在那边妄作种种佛法，以为你在修什么行的话，汉传佛教大乘佛法就真的灭在我们手上了。好，大家再好好念十句佛号，把这十句佛号当成你懂得如何用到这个决心的心得。你若是真诚念圣人的名号时，他就必定从觉入觉，你将来就能够在你自己以为我是一个凡夫的这种内心之中的这种卑劣上面，你突然会发现你根本不必断掉凡夫的卑劣，你就再也不是那卑劣的凡夫了。好好念佛。